A、B、C、D 测试答案，选 A 的人，对你来说，身边的人都是可以利用的，只要你有用，你会不动声色地利用身边的人，包括他。虽然你一般都能不被人觉察，但是时间长了，别人还是会有所察觉的，尤其是在你身边的他，一旦他发觉被你利用，他会觉得失望，觉得被欺骗，会毫不犹豫地放开这段感情。你现阶段最在乎的是友情，朋友众多的你，总是借着手机来培养彼此间的友谊与感情，所以对你而言，没有手机就感觉自己好像不存在一样。你很相信朋友，所以你也比较不能忍受周遭好友有一丝丝的背叛。你是不是常常觉得这样很矛盾？那代表其实你内心也想寻找一个可以依靠谈心的另一半。选 B 的人，你是很缺爱的一个人，在婚姻中你会希望能够遇到一个各种对你嘘寒问暖的人，而如果你的另一半并不是这样的人的话，你就会觉得自己做错了选择。你虽然不会立马离婚，但是你的心已经不在对方身上了。这个时候如果出现一个各种关心爱护你的人，你就会背叛婚姻。结婚之后，你们的爱情能够维持七年，在婚姻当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分水岭，那就是七年之痒。七年能够让一段原本热情似火的爱变得索然无味，也能让原本浪漫刺激的爱情变得平淡无奇，而你们之间的爱情就只能维持到婚后七年。七年之后就会对你们的婚姻产生了厌倦感、疲惫感。选 C 的人，工作狂在别人眼里或许不好，但是在你眼里，一个喜欢工作的人却是格外的有魅力。你觉得每个人都必须有自己的空间，所以你并不会希望你的另一半一直陪伴着你。你觉得他努力工作全部都是为了给你一个美好的未来，是对你负责任，所以你很容易迷恋上一个爱工作的人。作为一名新时代的女性，在年轻的时候你是一个敢想敢做的人，你待人接物热情周到，你热爱生活，你性格直爽，而一旦你结婚了，你也会有让生活变得十分有滋味。你行为风格比较大胆而果断，决定了就会去做。由于性格是乐观的，所以基本上甜蜜的指数也会很高，加之你的心是善良的，虽然有时候显得有些强势，但是基本上你带来的都是正能量，这也很不错。选 B 的人总是非常的懂得知足，别人给你的一点点关爱总能让你快乐很长一段时间。你常常觉得生活当中不是中围着一个人转，总有一些挫折在其中，有别人的爱就是已经很不错的事情。你是一个平淡且又很快乐的人，你向往少年时代的生活，那时候的你自由自在，不需要有什么负担，也没有遇到什么困难。但反观你成年后的生活，总是会有数不尽的麻烦事要面对，所以你觉得不胜其烦。虽然爱情是美好的，但是却要为保持美好爱情付出太多了。如果能像年少时候那样只谈爱情不谈柴米油盐，那么你会觉得生活更美好，抱有不现实的期望。他觉得伴侣应该满足他的所有想法和欲望，无论是性方面的还是别的方面的，无论任何时候亦或者他感觉如何，他不能明白伴侣也有自己的生活，也不清楚为什么另一半会有无关于他的想法、需求或者是感觉。当这些期望不能被满足时，那么就会从别的地方寻求。心理测试其实就是小测试，我们婚姻运势、事业财运等，更详细测试还需八字解读。八字解读微信 1993766145